家好，我是杨子，来优酷国际版 APP 用你们的语言打开沉香如屑，和我一起沉浸式追剧吧。抓紧了，都怪时光风絮红尘沙里吹想你。严丹，愣着干嘛？拉我上去啊！为何我的心这么痛？唐周，唐周，严丹。你这小人，我刚刚在上面明明挺好的，你非要喊我，喊我不说还故意松手，安的什么心啊？我并非有意松手。抓紧了，都怪时光风絮红尘沙里吹想你，心自涌如潮汐，频频问起情之所及，只怕眼角泪滴一次融掉你背影，我的绝情我的誓言，我的全部都偏向你。守着春秋来去，一往而深向你前行，泪在春香人静，尘埃落地仍有期许，听闻连城佳句，两人美景总相依，风凉半醒，冰深一滴，不妨似雨打落不息，就往浮云皱皱细细。这下熟悉够了吧？够了。有人如此在意你，难道你不会感动和开心吗？若是有喜欢之人，他无论做任何事情，我都会心生感动；若不是钟情之人，无论他付出再多，那便只会是负担。你这么言之凿凿的，难不成你动心过？喜欢一个人是什么样的感觉？是甜的还是苦的？你管我，无论是苦是甜，我这修炼之人是无缘体会了。切，我才懒得管你呢。我去练剑了。啊，对了，你要再乱跑的话，再有下次，你就乖乖的进玉葫芦里。这小人平日里口口声声的说不染红尘一念，被我揭开真面目便要翻脸不认账。小人，